谁那个林志玲结婚是吧？因为男友比她小几岁嘛。然后我看到最逗的那个我觉得评论太精彩了。那个评论是极富这个表现力。比如第一个，我看那评论就是说，就是这是不是国有资产的流失？然后呢，旁边下面那条更厉害，下面说。我看这个是不良资产剥离，全是经济界术语，这就变成一个就是一个娱乐了，娱乐，对比听相声都过瘾。汪老师，给爆料，你了解的内情多。林志玲是这样的，这个我们娱乐圈内情呢是这样，一般不告诉我们编剧，因为编剧有性格缺陷，就是他无法保守秘密。对，这个因为他没有的事儿他都能编出来。对，所以人老说你们那个，你老举报说他们那个买收视率干坏事儿，都有你吗？我说我从来没参与，人不带上我，怕我说出去。所以没事儿，你编我们也爱听。你给我们编编。其实我觉得是这样啊，这个群众爱看的这个八卦呀，基本上90%不是真相。有意思。所以我对这个不是很感兴趣，在于哪儿呢？我一看，哎呦，不是真相，它是事实，事实不等于真相。假象，事实有可能是假象。哎，这深了。你给解释解释。所以我们看到是这个冰山上面10%，下面90%你没看到。那等着你呢。你比如说。为什么离婚？包括有些选择什么时候公布，其实可能人家早离了，早分居了，为什么不公布？其实就要说到这些年有一个情况，就是资本化的情况。我们很多的明星都参与到资本运作里边去了，不是说你想离婚就能离的，资本不答应，这些资本运作没有完成，你在这中间。你们俩都是，比如说明星夫妻，你们俩一宣布离婚，股民怎么办？投资怎么办？有很多复杂的背后的经济原因。还有就是代言怎么办？现在有很多那个商品的代言，你的身份特殊，你代言的商品特殊，在代言期内，如果你改变身份，比如你是个母亲那你这个就要巨额赔偿。他是这个业内人，我是业外人，只不过我过去历史上在那业内混过，就老听一耳朵事儿。现在那个合同，我听说我的有这么签合同，那很吓人。你主演，你的体重在拍摄期间不得超过多少？明白吗？你拍摄的时候，你突然变成一胖子，谁受得了啊？你这个形象下来没人看了。所以你作为男主演。你在拍摄期间体重上限是70公斤，下限是68公斤，你还得控制体重。对，你说这个，我确实觉得就是说，咱们这个合同啊，你说怎么叫依法？比方说，他们给我讲有的签哈，那当然你这个艺人违法犯罪，这个影响了你的戏，这不用没有争议，因为违法犯罪是清晰的。但是它还有一条就是你道德风尚，那么离婚算不道德吗？那么你这是或者说到时候谁来裁定你家庭发生的这个变故叫做违反了我们合约里所说的这个不道德了？那么人没有说你不道德，只是说你在我这个资本控制的这个时期内，你不能伤害我的资本，是这样。因为其他上市公司对于这个法人，包括他主要管理层的这个婚姻状况，也是严格管控的。以后明星签合约不准离婚。对吧？不准公布离婚。方舟，你这么爱八卦的，最近这一连串的，你们小朋友怎么聊啊？没有，就是我觉得现在群众好像也变了。原来这个离婚啊，大家都说都很纯情的，就说哎呀，我不相信爱情了，怎么样，因为大家都是很纯情的。现在都是哎呀，肯定早离了，肯定就是捂着不说。所以群众都知道真相。所以我觉得群众都知道真相。现在大家也没有原来那么单纯，觉得特别相信这个明星的荧幕形象，现在都接受他背后还有一套。最近这个现象特别明确是什么呢？是在这类的，就是婚姻八卦中，过去永远是离婚远远大于结婚的八卦，这次是结婚八卦大于离婚。你比如林志玲结婚，她有一个明确的数据，就是那个网络瘫痪了，半个多小时都不通车，就所有人都要看她跟谁结婚怎么回事儿。
过去都是这个明星们一离婚，大家觉得天大的事儿，现在大家觉得离婚是个正常的，结婚是个不正常的，所以不正常的就受到人关心的多。哎，你觉得林志玲为什么会找了这个日本的？那男的多好很八卦啊！那个男的我不太了解，好在哪儿？就是那男的，因为他原来是一个我特别喜欢的一个组合的一个成员，然后那组合原来非常非常红，而且那男的特别特别温柔，就是我看过他上综艺节目，他对小孩啊，然后就包括对工作人员非常好，所以我不太习惯现在的人老用什么下嫁什么或者嫁丑男或者鲜花插在什么上，就是这种特别外在的标准去评价。我觉得那男的多好，要我也愿意嫁，但是人家就不愿意，但是我觉得特别好的一个男的。哎，我跟你说，就说这个，你看日本有一个女的啊，我这个名字要很谨慎的说啊，叫苍井优。说对了，说对了吧？说对了。苍井优，哎，清纯美丽是吧？就是不是那跟苍井空有什么关系？您好不容易绕开了，什么意思啊？姐妹是吧？没有关系。苍井优，哎，非常美丽，对吧？青春那个偶像。然后呢，日本那个粉丝也很不理解，嫁了一个说相声的，等于说就一搞笑的，也是长得也就是不比咱们强多少吧，对吧？好，但是呢，他们就说啊，在日本很多特漂亮的这个美女明星啊，好像就爱嫁这个搞笑的，然后呢，这个苍井优说了一句话挺好啊，就是说啊，他说你爱一个人，与其说你爱哪个男的，不如说我爱和他在一起的时候的我自己，就是这个女的，她跟这个男的在一起的时候，她自己的这个感觉，是她最满意的。哎，你看这也是一种婚姻观婚恋观。现在就是很自私嘛，你这不就这个意思吗？啊，这不就是这个意思吗？就是爱就我跟你结婚还是爱着我自己？哎呦，这个事儿比较不是，就是你能让我变成更好的自己。不是，也不是，是吗？我觉得是这样，猜不准。不是这样，我从女性的心理分析一下，因为我也试着就是跟那种有钱的、在社会地位高的相处，我后来觉得我特别就是尤其两性的相处啊，男朋友什么的，我觉得我真的不喜欢我那时候的自己，因为你知道，就是你总会怀疑。他们就是不知道看中了你哪一点，就是大家就是形容霸道总裁让灰姑娘的故事都是很美好的，就觉得哎这很美好的故事，但是你不知道那灰姑娘整天多紧张啊，就觉得她到底看上我什么了？对，然后比如说我当时我就会整天就在猜，就非常没有安全感，觉得他今天对你好，明天就会对别人好，而且你总在猜，就是他这个在你身上看到的优点，你其实并不存在，就是所以你不喜欢那个时候的自己。对，而且你花着别人的钱也没有什么安全感。对，你花了吗？我没花，我都没花，我都那么紧张，所以我就特别能理解，也不是说自私，就是你觉得你每一天跟他在一起，你都是就后来都挺折磨的。钱花了以后就不紧张了，就是反正也就这样了。主要是没花钱。对，所以他紧张。就是我觉得不要小看这个娱乐明星，哎，就是咱就说这个星，刚才这个汪老师讲的，我一下想到我最近看的一纪录片，我觉得你们应该看看，你评分很高的，英国拍的，就是行星。行星你知道吗？就是现在应该叫8大行星啊，8大行星就行星是怎么形成的？它那个都是最新的科技了，用的都是那个探测器降落到上面拍的那个啊。然后你就会发现啊，太阳系是活的，然后你会看到有的行星是这个行星撞那个行星撞击形成的。你知道，就是我就想到这个明星，就是体量大的这个婚姻呢，不管是结和是离。它引起的效应都是天文效应。你确实，你知道，就是人家咱这个学历史的，您讲这个事儿，我一下都能想到这个明星婚姻的这个意义啊，就按照您说这个意义啊，有点回到婚姻的当初了，就是哈布斯堡王朝，或者汉代的和亲，因为当你身上聚集的资本太大，就或者说他身上关联的资本，那真的是当关联到一个这么大体量的时候，你们的结婚哪还是什么爱情不爱情那么简单嘞？当年的欧洲这合纵连横，一个王朝就靠着联姻能统治多半个欧洲，都是我们家的。欧洲的丈母娘嘛，哈布斯堡王朝。哈布斯堡王朝就是你看，那就是跟这个道理一样啊，就是我们这一结，那到换到今天的这个商业社会、资本社会来说，我们这一结多少资本就媾合在一起了，我们这一离，
多少股票就烟消云散了。你说他是不是有点回到咱就知道过去那个罗密欧与朱丽叶，对吧？是不是在那个时候，恋爱中的2个人，他也很难像咱们小民恋爱那么单纯了。当然，他得考虑，比如说，哎，咱俩，哎呦，也一见钟情了，那么一下，这家伙这影视那个影视这股份，你说他会这么考虑吗？或者说他决定了我要跟他好，那是不是一帮 CEO 就得跟他聊聊这事儿？当然这是肯定的。这个他的经纪团队、他的宣传团队每天是在开会的。看见你们俩今天吵架没有？开会。是啊，包括俩人，如果他要表白，怎么表白？他有大的文案组，他的团队一起帮着他。哎，我还听你说跟这个电影这个什么时候出来选角儿都能扯上关系。当然都是这背后的交易不一样。哎，爆料可以不点名，爆料不。但是我是说明星夫妻啊，我有一个经验，这个经验是什么？我们经常码这个演员盘子的时候，经常会有人说，男主角找谁，女主角，哎，找他们俩吧，他俩是明星夫妻。我这样，男1号也有了，女1号也有了。我说咱千万别。我说找演员，人家出去一下拍好几个月戏，我认为他们不愿意跟对方一起待好几个月，他们想自己待着。哎，我事实证明我的判断都是正确的。为什么我听到的他们分析那个离婚原因，恰恰就是因为这个艺人聚少离多，各自在2个剧组，这不是？但是你看见有个别的啊，老爱腻在一块儿上一个戏的很少了，已经。对。那为什么呢？工作是工作，就回家见着他就行。这工作天天上班还一块儿，不愿意。如果能选择的话，尽量分开，也有利于工作。你像我们朋友圈里就经常听啊，就说哪谁够爷们儿啊，家伙这个离了婚净身出户，说现在还拍戏呢，就每天365天，就为了就是说把钱都给老婆了嘛，那么所以就接什么戏都接呀。有几个这样的男演员，模范过2年再离一次，再离一次，有这个离婚拍戏，有这样的，就是特喜欢结婚分财产再结就，我谁喜欢？哎，他就这个，我碰见过这个男的，他不是这个明星啊，就是生活中有这人。后来我说您这好，您这辈子过日子就是说结婚生孩子买房子离婚，结婚生孩子买房子离婚，结婚生孩子买房子，就这么一套程序，这辈子就这么过来，平均7、8年来一回，每回都跟真的一样。所以咱老百姓关心的就是那体量巨大的。我跟你说，你知道那个贝索斯吗？啊，亚马逊的那个。亚马逊的那个是创始人吧？这家伙，哎，4700个亿。4700亿，当然就说他老婆也是相濡以沫，这么多年他老婆也挺独立的，挺有出息，还写小说。你作家，你作家，这个特别激励我。我跟你说，我为了向他们学习，我专门来一段，就是说，2019年1月9号，世界首富贝索斯啊在推特发文，你看人家说的这个是怎么写的啊？哎，就是说我们希望让人们意识到，我和麦肯齐的夫妻生活出现了新情况。正如我们的家人和密友所了解的，我们俩相爱了几10年，但后来不得不尝试分居啊，最终我们共同决定离婚，但仍是以朋友的身份一起生活。我们感到非常幸运，能够认识彼此。婚后的每一年都使我们感恩不已，即使我们事先知道，哎，关键和这句话，即使我们事先知道我们将在25年后分开，怎么样？我们还是会选择遇见彼此，步入婚姻。这就是您说这就好这个了，对吧？哎，9000多亿，将近1万亿的这个钱呢，就一人一半。而且那女的其实把大部分的钱都捐了。就那女的捐了很多钱，所以真的是女性楷模。我的人生目标也是得一大笔赡养费之后成立个写作基金什么的。对，我觉得做出贡献就是，但是我就觉得这个男的，因为他还是动用了很多的媒体资源，就是包括因为他自己是出轨嘛，然后就是去美化他出轨或者出轨了谁的闺蜜？对，他出轨了他的朋友的老婆，好像是。所以我觉得这对女性来说是不公平的，因为他拥有的这个话语权会
会更多一些。这女性她老婆其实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一直没有说什么嘛，我觉得这也是体面的这个方式，就没有撕到特别难看。但是我们娱乐圈呢，其实现在越来越狗血呢，很重要一个原因其实是舆论环境对他们来说严酷了。这说的对，因为严酷使得他要撒谎。其实越严酷的情况下，他越要撒谎，越要伪装。越伪装，一旦伪装戳破以后，就特别狗血。所以我们很多所谓人设崩塌，也是因为现在舆论压力特别大。再有一个，社会本身也越来越狗血，还有好多我有时候看点这乱七八糟吧，咱们个个狗血，个个你看着就没逻辑，个个你觉得这事儿要是由汪海林大编辑编出来，大家都说瞎编，但它就是个真事儿。对，今天就是这种类似瞎编的真事儿越来越多。哎，我的一种心理，我问问你们啊，就是说我私下里也爱八卦，说这个说那个的，对吧？但是我这个底儿是什么啊？我从来没认为我说的是真的，这就是我的娱乐，你明白吗？但是我意识到，我周围有些人呐，包括有时候去小饭馆吃饭，我听旁边那人桌说那桌说啊，说哎呀范冰冰就怎么着，李仁就怎么，哎，我听着听着，我觉得他是真相信呢，就他真以为是他分析的这样啊。我虽然是使用着这些个名字，但对我来说，这不就是个段子吗？是一种聊天高兴。就我不就遇到过，我就跟你说过嘛，就是我有一次拍广告的时候，我被人认出来了，然后呢，他们就在那议论说，哎呀，这谁呀？说这蒋方舟你都不认识啊？说蒋方舟是谁？蒋方舟北大才女，现在跟窦文涛在一起呢。然后我当时我又在拍广告，我又不能说，哎呀，也不是，你知道吗？我终于觉得我的节目值点钱了，还能产生绯闻。他们说的非常确凿，就当着我说。对，他认为他就是啊，就是这你都不知道，你知道？所以我为什么说，我觉得我现在在这个舆论混乱的环境下，我有时候又变得像这样，您能理解吗？就是说，我有时候不相信人私下里说的，我相信他表面的声明啊，这也是一种情况，你知道吗？因为你比如说啊，一个大家这个娱乐八卦报道说他是怎么回事，他怎么回事，这东西谁都不要负责任。但是呢，如果一个有头有脸的人，他出来发个声明，他这个话呀，我觉得啊，他得考虑一个问题，就是说话可以说的有技巧，但是将来不能给人家逮着。就是很多时候就是我反倒宁愿相信那个表面的官方的，他官方哎，就是官方的公而告之的，因为那个你自己公开打脸。那倒是美国有个学者呢，他政治学者，他写了一本书，这个概念很有意思，叫想象的共同体。这个我们吃瓜群众呢，形成了一个庞大的想象的共同体。所以娱乐圈的故事，它的真相是什么已经不重要了，就是我们这个想象的共同体，共同创造、共同完善这些狗血的故事，所有的人都可以参与进去。而且互联网时代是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发表意见，包括您说的那个，包括我看到林志玲结婚以后，我也换成了岳云鹏的导航。对。那明星配合这种想象吗？就是为了明星配合这种想象。我觉得是在配合，有的时候甚至有意的迎合这些想象。所以它也是现在商业社会就是娱乐化、商业化以后的一个新的现象。很有意思，它是一个互动的关系，就是去迎合这个想象的共同体。他们这个能看出来。你看他那个发表那声明啊，你要逐字逐句的。我现在是懒得惹事儿，过去啊，我就逐字逐句的敲他那个话，分析他那些话啊。什么我们不是过去的我们依然是什么？还是我们啊。你要如果正常的事儿啊，你要向社会宣布，理论上讲你可以不宣布，你宣布是说我们今日离婚。将来依然是朋友，就很简单了，对吧？现在都说的，你发现很多流行的话呢，都是从这儿声明中来的。比如过去流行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话，叫“且行且珍惜”，对吧？您就熟。且行且珍惜这话根本好像我印象中宋朝也不是什么文献上就有这话了啊。但是他抄下来以后呢，这个话过去没那么流行，一下就流行了，所以都且行且珍惜。然后这个什么我们不是我们还是我们，就这个句式，现在我看到那个网上到处都是来套用这个句式，丰富了汉语啊。对，那么在这点上你就能看出来，
他们发表这个声明的时候呢，要利用这件事儿，是吧？他把它非常的文学化，然后有头有尾，有头有尾，加上了很多幻想空间。对，而且写的呢，传播性很好啊，对，好说得好，你看这个就传播性很好。然后呢，半长不短的，他还不给你啰啰吧嗦写特长，他也不给你就写一句话啊，他给你弄的那个恰到好处。所以这个传播，像他们这种结婚离婚的这种事儿，都是过亿的嘛，那肯定点击都是过亿的。我觉得都在玩火。我不是说这些明星在玩火啊，我是说他们已经不得不了。就是你知道，就可能是就是岁数越大，这人越倾向于这个保守啊，相信这老辈子人的一些道理啊。我真是觉得，其实很早以前我就觉得，现在咱们说谁火呀，我第一次听见这个词儿，我就觉得不吉利。就说像这个年代就说，哎，火了，终于火了，好家伙！你比如，甚至于有时候觉得特可笑，有时候你看一剧组啊，播2集，先是剧组内部造这个气氛，火了吧，好像火了，你知道吗？太傻了，但是有的可能光就真火了，我就说这为什么不吉利？火了是什么意思啊？那你不就是烤鸭了吗？就是控制不住了。你下边你不就你火了之后，你难道还有什么别的命运吗？你不就是在火上面烤鸭吗？然后呢，所以我就说我玩火，就是我就说了，像那个行星那么大的体量，你到字斟句酌，然后呢，你想在这个里边谋利，可是我觉得这个真是需要诸葛亮一样的，诸葛亮都玩不赢啊。那这面对着这么诡谲多变的这个互联网啊，这个民情舆情，你真以为你是弄潮儿，你能？所以我们中间这个舆论这个发酵啊，它经常有变化。之前呢，比如说出现了出轨的事儿，呢，那么这个主人公的这个太太的态度就非常重要。他如果不原谅这个男演员，就下了。他一出来说，哎，我原谅他，我接受他，基本上舆论就平息了。就是人家媳妇儿都不管，你管了，你瞎高兴干嘛的？所以很多时候呢，就用这个方式，就是做太太工作。比如说经纪公司剧组得做太太工作，安抚好。那么后来呢，有些时候呢，又发现，比如说女方出轨了怎么办？然后呢，后来说他们早半年前就离婚了。那离婚了就不叫出轨，那么也就经济损失就被挽回了。你如果说，那是不是民政局呢？是不是半年前就离婚了？那不一定。但是你只要把舆论压下来，那你经济上的那些问题，比如说合约问题，你还要赔偿呢，那也就没了。所以我们现在，所以我说我是一个反八卦的一个人呢，我就看到的所有八卦，我们多少了解一些后面的情况，就说这个是什么原因，我们都知道这些信息后面有些是猜得到它是什么原因。那既然那么复杂，当初为什么轻易结婚呢？结婚有的时候也是从利益的角度，就是可以看到很多成功案例，就是原来他挺红的，他也挺红的，但他俩一合以后更红啊。这个就是甚至携手走学，对，那价钱可不是翻1倍的问题，对吧？部分整体大于部分之和。因为他这个就是用现代话，他突破圈层了，就是原来是娱乐新闻，他现在还可以进入到比如说社会新闻，还有比如说家庭类的他身份也更多元了，对。你觉得他们真希望更有名吗？我觉得是的，没有一个演员是不希望有名的。我可能骂，也可能要我要说，那肯定人家骂我装，你说这骂就骂，但是我自己真心的想法就适可而止。真的，我已经看到了这个无比的凶险呐。这是日子过得可以了，对吧？虽然咱也没什么资本，这1-2年还对吧？我现在真的觉得怕出名啊，说害怕出名啊。我原来有一次跟那个尔冬升导演吃饭，然后他说我特别感触，他就是说，因为他从小演艺世家，然后家里全是演员，而且他从小就进入演艺圈，他见过所有上过这个到过山顶、见过巅峰的人，很少有善终的，就到了后面就是
疯的疯，惨的惨，有的他可能是接受不了这个，他稍微有点下滑，然后就会疯狂的扑腾，越扑腾越下滑，所以到后面他说晚年很惨，他说像他这样，他说他是自认为一辈子没有登过高峰，见过山顶的人，但是他说你看我现在还有饭吃，还能拍戏，然后还能提携底下的这样的导演，他就觉得这样的日子很好。然后我当时就想啊，我也要做一个稳居2线的人，因为这样我觉得见过高峰的人，就是我觉得真的很惨，因为他接受不了他往下滑那么一点点，所以我觉得这心态还挺可怕的。哎，真的是这么回事儿。你说，你比如说像你说的这个哈，好比说明星找明星，我现在听了你说的，我开始相信，就是说他不可能意识不到这个问题。我原来甚至可以简单到，我认为最早就是2个人相爱，跟普通人一样，很多资本的问题、什么的问题，这是后来才考虑的事儿。第一总是我们相爱吧。你的意思好像还不一定都是这样，因为有很多成功案例，你以前我们最早知道的，像山口百惠跟山本有和的对关系，他确实对，因为他俩在一起，他是一个国民关注的一个国民现象，全国人民不允许你们俩分开，对，就到这个程度了。你要这么说，甚至于会不会有一种可能，没准儿他们俩也可能在听这个八卦的事儿。我说我从来也不谈八卦，主要是我说八卦，你敢听吗？对。我们节目从来不说八卦，但也不能一次都不说，是吧？主要是最近这个八卦震天响啊，什么从韩国那儿都起头了啊，太阳宋慧乔这个双汇不是双汇火腿肠，双宋植入啊，双宋离婚，说是什么太阳的坠落了都，然后呢，咱们这边这个什么分手啊，什么我们还是我们啊。是吧？还有，哎，我都数不过来了。怎么你们娱乐圈都扎堆儿呢？不结婚的多吧？结婚的扎堆儿，离的分手的也扎堆儿。对，这是什么现象？这就是好现象，就是有大家都不勉强，天下大事嘛，合久必分，分久必合。然后呢，说夏天如果走到他家呢，他家的这个天井就是院子里面呢，有一棵很大的一棵树。香樟树还不是什么树，就显得他家非常阴啊，因为这个树叶子密嘛，冬天也不落叶。然后他的同学呢，叫袁明呢，就是对着楼上喊一声，啊，说我口干了啊，这类似这话，就是他们这家他妈妈呢，就是永远住在楼上的。就楼下永远不下来的，就这个女人就永远住在楼上，然后她楼上就打开一个窗子，挂下一个篮子，就是有2杯这个冷开水从楼上掉下来，然后我父亲和他同学就喝了，是什么呢？是因为他爸爸是这个镇上的一个文人，这个文人呢就到上海来做事，教书还不怎么样，但是他在上海的百货公司里面就认识了一个女的营业员，不是本地的人，然后就跟他结了婚以后呢，就把这个女人就带回李里镇，然后生了这个孩子。就说2个人就是一个在上海，那家里孩子和老婆在李里镇，但是他家的房子也有好几进呢，因为房子多嘛。有一年就借给一个年轻的20多岁的一个年轻的医生。啊，因为这个镇上呢都是中医，很少有西医。来了一个西医呢，就是有很多西医要解决的问题呢，各种看病啊，或者说是什么其他的西医解决的，就这个生意也不错。正好他选的地方对面就是一个什么派出所，还打架什么都会来。怎么感觉现在要听《聊斋》一样？结果呢？往后是另一个故事。结果因为这个镇以前就是以茶馆为中心，就是说镇上只要发生风吹草动，第2天茶馆里面就会议论啊，就传八卦嘛。所以有一天就传出来说，这个40多岁的这个女主人和这个20岁的女医生，啊，男医生有事了，啊，有事以后呢，越传越大，越传越多，就是2个人一个在交往，一个传到上海去，传到上海去之后，他爸爸就有一天就急急忙忙赶回来就是表示要和他老婆离婚。
啊，因为有证据了或者有什么了。一个是要离婚，第二个是呢，他爸爸因为听了这个，他心灰意冷嘛，就看中了这个镇的西面有一个大龄的一个女人，这个女心灰意冷了，马上另寻他途。另外一个就是叫小镇老姑娘嘛，就是这个女人也是能那个琴棋书画都会，哎，觉得也不错。那么他就回来跟老婆谈，就是说我跟你离婚，对吧？我要跟他结婚。但他这个女主人在家里是个特别强势的人。原配一方面自己犯了错误，但是他绝对不肯离婚，不肯离婚，就是说，尤其知道你外面你又看中了另外一个人，他绝对不肯，就经常吵架，吵到最后有一天，这个男主人肯定是个比较知识分子或者比较内向的这么一个人，就是一口气上不来，就是说去跑到楼下这个男医生的玻璃柜里面有一种水银，就汞还不是什么东西，就喝下去就自杀了。自杀以后镇上又是沸沸扬扬这些传承，然后自杀以后，这个女主人就和这个男医生就公开的出双入对。啊，那么这个过程中呢，就是等于说我父亲跟他的这个同学呢，这个同学也觉得难为情嘛，家里又发生这么大的事情，然后我的祖父呢，吃晚饭的时候也会说人心太坏啊，什么就评论这个事情啊。按现在说法，就等于是小鲜肉和那个男医生才20多嘛，这个啊。不是他这原配也太强势了，是吧？然后呢，等于说到过了1、2年，就等于我父亲的同学小学6年级不是这样的时候，他的妈妈就是女主人就提出要给他结亲，啊，结亲呢就找了一个女孩子就嫁过来，因为她等于少东家嘛，家里还开着好几家店了嘛，这种都是这个女的和这个医生在。等于这个老公死了以后，这个医生就公开在管理他家所有事情啊，这样，那么就是说要是给少东家结婚，找一个女孩子，这个女孩子是很漂亮的，啊，那么嫁进来之后，过了几个月啊，镇上茶馆又传出来了，说这个男医生和这个新来的媳妇有事了。啊，有事了！小鲜肉不是好找的。哎，有事了，有事以后就是家里发生大吵，啊，吵了好多次，然后再过一段时间，茶馆里传出来的新闻就是说，某天早晨，这个男医生席卷了他们家所有的，他们还有一个肉店，还不是有什么铺子，全部就等于说。卖掉这个钱转成钱之后，这还是日本人进了这个日本统治时代，但是日本人没有进这个镇。某一天黎明，这个男医生带着这个年轻漂亮的媳妇私奔，进入茫茫的太湖，不知道他到哪里去了。茫茫的太湖，因为周围就太湖啊，太湖那个一片水茫茫的，你到哪里去？而且又是国民党和日军的这么一个复杂的地方，交叉占据的地方。我知道去了哪里了啊？去了沙家浜，不知道去了哪里了，不知道去哪里之后，去大闸蟹。问题是因为那个时候我父亲这个同学结婚发生家里这个事情，他就染上鸦片烟瘾了。谁染上？就他的同学嘛，原名嘛，因为家里你看。爸爸们自杀，然后讨了个媳妇嘛，又和这个男医生有事。继父等于跟继父跑了。对，然后他就抽大烟嘛，一抽大烟抽到后来呢，家里也没有多少钱了，家里就剩这个房子，其余的东西都被这个男医生席卷走掉。然后这个女主人呢，3个月之后就脑溢血，还不是心脏病，死了。死了以后，这个房子。就被他的同学周围有一些房产中介啊，什么就忽悠他把这个房子卖了，反正也卖得很便宜的价格，因为他当时已经20多岁的人，就是说也没有生活目标了，又吸上这个，然后又欠了很多那个大烟的钱，
就这么短暂的几年就露宿街头。然后他原来家里这个铺子的一个伙计呢，就看他可怜，啊，到冬天的时候就把他接到他原来这个店后面有个仓库，啊，让他给他弄点稻草啊什么，让这个原来的等于少东家在这个地方。但是他除了给他吃点饭，但是你吃饭不解决问题啊，他要抽烟啊，抽烟不可能，大烟瘾，你不可能给他抽烟嘛。所以说他是大概某一年冬天，就是死的时候只有21岁，就是说就因为是贩毒瘾了，还是什么原因就死了。万恶的旧社会，这是对就是万恶的旧社会。对，万恶的旧社会才会发生这种事儿。这是张爱玲写的故事。对啊，但问题是呢，后头一个反转，还有奇变。后头一个反转是什么呢？是我因为我这个故事是根据我爸爸写的一个东西，我把它有一些部分给它抄进来什么写的。但是等那天也是半夜2点多，我把这个录到这个电脑里以后，在这个小本子的后面划出来一个纸条，这个纸条上的字一看就是我爸爸90多岁，那个字已经飘了，就是说这个字和过去他年轻时候的字不，这个80岁之前的字不一样，很模糊的字迹上面说，这个年轻的男医生后来在一个现史的史料里面记录他是在这个抗日战争时期，等于是一个帮助了我党2个县的领导及时的撤离，啊，就等于在马上就要被日军就是要抓住的很险要的时候，帮助他撤离的这么一个，在当地是变成一个广受表扬的人。那么这个就是文学性的，我们谈到的文学性。你说这个人怎么来分析他？对啊，这个人到底是一个渣男呢，还是一个什么？就是说生活作风有问题的人呢，他也干过进步的事情。但是你想想看，同样2个镇啊，就可能都在苏州地区的，不是每个地方都会出一些什么历史小册子嘛？对对对，他这个地方呢，倒没出什么历史小册子，是口头流传，只要是这个李镇老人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因为茶馆里面呢，他是一个特别大家都知道的这么一个定位的人设的人。但是到了附近另外一个地方就变成这样，所以说，非常有戏剧性，就这是一种戏剧性，文学的戏剧意味了。你说这个真实的人生是多么的这个复杂，难，多么具体，多么复杂，你没法置评，就是非他那个《繁花》里也有个非常戏剧性的，就是那个陶陶嘛，陶陶不，老婆不是他老抱怨老婆要他功课太多嘛，后来不是有个卖衣服的个女的，不知道叫啥，对，小琴，小琴，那个小琴跟他好到什么地步呢？就是说我只求你跟你老婆我们一起在一起，3个人一起好，而且呢每次碰到他呢话也不说，就倒在他身上流眼泪。那个他运用陶陶的第一人称说，没碰到过这样的女的，女的苏特了，他也不抱怨，也没有什么要求，所以后来就这么感动了那个陶陶，感动了以后，后来去离婚了嘛。他顶不住去离婚了，离婚以后他们庆祝的时候，这个女的就从楼上什么阳台什么摔下去，摔死了。摔死了以后，警察交过来他的本子，里边记的是还要再坚持啊！我这个男人是傻的，这个但是我现在不能露出来，这没有用的。我看了以后就问他，我说你哪里来的这么一个反转故事？他说报纸上看来的，报纸上是真的，是有一个电视台，当时上海电视台报道的案件，就是说真实生活中发生的事，就是讲一个中年男人。他有老婆有孩子，他经常出差，在外头认识一个女的以后呢，2人就好了之后回来就跟自己老婆离婚之后呢，他们俩就生活在一块，但是他们2个人的岁数差别大概有20岁左右啊。结婚之后，这个男的就经常出差啊，出差之后呢，有几次出差回来呢，就发现家里总是有点不对。那什么意思呢？原来这个认识的这个新婚的这个女的，可能过去是或者歌厅里边，还是过去坐台啊那种背景的，
所以只要丈夫出去出差了，她就会把过去的几个老的朋友啊，什么男的这种关系到她家里来，知道吧？那么两个人就经常为这个事吵架吵到最后，这个男的一直因为岁数大嘛，他一直是等于真的这个女的发火了，他就不吭气，等于他都是守势，这个女的都是攻击性很强啊。但是有一天，因为这种关系时间长之后，这个男的又觉得自己心里有理由，有怨恨。有一次吵得最厉害的时候，这个男的不知什么原因，就是一下子用力就把这个女的掐死了。哎呦，掐死以后呢，又害怕了，啊，或者说又刺激到这个男的，所以说呢，他就因为这个男的确实是喜欢这个女的，掐死以后就给他换了一套最好看的衣服，把它摆在这个床上，然后还给他化妆，啊，因为男的不懂化妆嘛，画的，当时这个片子啊，连这个镜头都拍出来，画的脸上、嘴巴周围全是红的，然后自己就并排躺在这个女的旁边，下面用一个电线，他就准备自己触电之后就跟他两个人一起死。但是没想到呢，这个电不知怎么回事呢，短路还不怎么样，把整个楼都给弄得没电了。太喜剧。没电以后呢，他肯定这个男的就从床上下来，跑到外面去看啊什么，然后楼上比如说邻居也有一个人在看这个电门啊电什么，咣一下子灯就全亮了，全亮以后他家的门正好开着，邻居就一看。而且从他家门外面正好能看到他的床的，一看怎么有一个女的满脸都是红的，而且这样，然后立马就报警。佩服他一个故事细节多吧？立马报警以后，警察就进来。警察进来一看，这男的也是老实人嘛，他就把这个经过一交代，然后就进去之后就房间里搜一下，然后这个警察也是上海人，这个男的也是上海人，然后第二天。这个警官就把这个女的一个日记本往这个男的面前一扔，说：“你自己看看。”原来这个本子上面记的都是，哎呀，我要挣多少钱，里面还有说谁哪个男的对她好，哪个男的就整个笔记本里面没有一个字提到现在的老公，现在的老公就在外地出差，他里边记的就是这个，所以说他说。这个警官说，按他这种行为，这个案件照理来说，这个男的是要判死刑。是，但是他说作为一个男人，太委屈，确实是太不像会话了。就是说，这个男的怎么会这么愚蠢？就是说，我们都看不下去。是冤大头嘛，太冤了。人家爱情至上嘛。他一点都不知道，他这个等于说两个男女应该是门当户对嘛，他等于根本不了解这个女的。你看，发现没有？同样一件事情，我讲3句话，他可以讲30句，就看出繁花了。就是细节，小说家。但是最关键的反转还是最后的日记，所以大家记住了，记日记要小心，而且记住不要偷看对方的手机，不要偷看对方的日记。我刚听金老师说这个哈，我想起前一阵子在香港一个悲剧案件哈，香港这几年很奇怪。连续发生这种案件，都是年纪大的人，80多、90多，都是一个照顾另外一个，实在是承受不了了。才1个月前又有一个悲剧嘛，一个80多岁的老公推着一个坐轮椅的，也快80岁的太太，而且有点那个老人失智的哈，老公呢想把她谋杀之后再自杀，结果真的。谋杀、自杀，结果最后是老公自杀的人死掉了 ，OK， 被谋杀的人活下来了。这个太戏剧性了啊！那你因为无法照顾他，你也担心自己走了，他怎么办？那你现在真的走了，他还活着，谁照顾他？种种非常悲剧。所以就是你讲人生充满了尴尬。是啊，就这样啊。你以为你什么都知道，你什么都能判断，你还是主宰不了命运的。
我是很佩服他那个《繁花》那个就开始的那一段讲白了就是捉奸嘛，对不对？就有一个卖鱼的跟一个卖什么的在街上，最后他们通奸，然后她的老公去抓。我在想，他把这么一段故事放在这个长篇的第一段引子哈，你这个胆子倒是大的。最后我前一阵看到那个我们网络上的全民捉奸啊，我就才知道这个小说的世情男女啊，其实真的是有超越性。它虽然讲的是一个一个具体的故事，其实背后的超越性就是说，它跟人性，它跟国民性，它跟社会环境，它跟礼教，都是一直有关系的。这个文学还是有用的，就是这个文学呀，是对抗简单思维的重要的一个工具，一个武器。我整天论断这个，评价这个，你看这个网上多爱，就是说哎他怎么样，他怎么，你以为你知道什么？你什么也不知道。我们以为我们了解这个人，我们了解那个人，实际上你会发现，你真是应该谦虚一点，你什么都不知道。哪怕是你多年在一起的人，你有时候这个人故去之后，你翻出一个日记本，你才发现，这完全是你不认识的这个人呐。是啊，但是问题是在哪里呢？你故事你又不能用通俗的办法讲，如果说你用文学的办法讲呢，讲得复杂一点，讲的双方都有一些问题啊，或者怎么样的呢，也不老好的。我因为《繁花》这本书开头，我们徐老师说的一开头这个抓奸这一段，我发现有一些人他不喜欢《繁花》，可能就是这一段受的刺激。对，你知道是什么刺激吗？什么刺激啊？那个陶陶呢，就要告诉这个律师说，我们弄堂里面发生了一个大事情，实际就是一个抓奸的事情。那么抓奸事情简单的说，就是一男一女好了之后，她老公请了几个朋友把这对男女抓住。但是里面有一个和其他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呢？她老公和几个朋友把这对男女没穿衣服的状态就把他抓下来，对，抓下来等于整个弄堂里面大家都看到，吵吵沸沸，而且里弄干部呢，女干部一看这个女的没穿衣服拉出来，就慌忙脱下衣服把这个女的盖起来啊，然后就大家全部回去不许看怎么样。那么在这个时候，这个陶陶告诉护生的时候呢，护生就跟他说，以后你在弄堂里再碰到这种事，你也不要去看啊，因为在上帝眼里呢，你想过就是做过啊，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男的太没品了，对不对？你老婆做事，你用任何方式，你也不可以说，因为你有理，你就可以把人家什么没遮没羞的就拉下来，这个男的太没品。那么又说一句，说法国男人如果遇到这个事啊，家里发生这个事，他就悄悄把门给关好。哎，这个陶陶觉得，哎呦，法国男人是天下这最好的情人啊，怎么说这个？那么这关于上帝讲的，你知道，你想过就是做过，就是实际的意思就是天下没一个好人。那么这句话对于譬如婚姻破败或者什么的读者来说，他肯定觉得受了伤害，对不对？明明我的这个婚姻是有错有对的，怎么在你这边你就认为天下没一个好人？或者就像文涛你说的，我这里面也说的，我说一个女人犯了错误，然后人家要用石头把她砸死，这都是圣经里的故事嘛。对。然后上帝就说，你们哪一个人干净，你们去弄死他。所以他说，陶陶，你以后弄堂再遇到这个事，你就自己在家里做饭、洗衣服、上马桶，你也不要出去看了。然后这个陶陶说，对，我知道了，我以后不出去看。就整个这个过程讲的就是实际是圣经故事了。对。但是这个圣经故事我发现真的落实到现在的市民生活当中，或者读者当中，真的遇到事情的当中，他实际是接受不了这个啊。或者我刚才说你想过就是做过，讲过和做过完全是两回事吧。他肯定会这么认为嘛。但是现在网络上的狂欢，
就是需要这句话来提出，就是你那么起劲的去骂人家这个骂人家这个，你其实满足你的潜意识里满足的是什么东西？对，对吧？现在有很多东西是我们不耻于有些年龄有些事情我们发生，但是你那么感兴趣，而且现在特别还有直播，还自己打扮起来，而且扮演里面一个角色，这就是想过还要做过。是这个英国哲学家罗素的名言是：这个世界最大的问题是，聪明人犹豫不决，蠢人坚信不疑。对对对，他要立场，他觉得他全看得明白，他能审判。但是实际上，你讲的这个圣经，它就是上帝视角嘛，对吗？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文学也提供了另一种这个视角。就比如刚才我们讲，观点明确的嘉宾有流量。我一直以为我很肤浅，我不大懂，但是因为是个主持人职业性的一种，我就认为是发展出一种立场。观点之争没有我们的友好重要啊，或者说我的嘉宾都是观点很明确的，这很好。哎，我觉得这主持人呢，就是在观点之外，当然说除了某些真的大是大非的问题之外了，大部分的很多问题，为什么要那么为了一个观点你死我活呢？后来，千载之上，我找到了一个知音，因为后来我看了一本书，就是关于这个南传佛教，就相当于原始佛教，中国社科院的一个郭良什么的老师，他翻译过来的。我突然翻到一篇，就是原始佛教里面释迦牟尼跟他的弟子们的话，大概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参与任何观点，这样你可以行走天下，到处做人的朋友。你可以到世界上任何一个地区，你既不要同意他的观点，也不要同意他的观点，你不要执着于，你不要选择任何一个观点，你可以听所有人的观点，这样你可以走遍天下。那不是悖论吗？那我们就算听了，我还是听了释迦牟尼的观点。可以讲这么一个逻辑的悖论。对，没有观点也是观点。那么如果这样说的话，我觉得这种观点好像不赖。你这繁花的观点是什么观点呢？我倒也是，我没有观点啊，我是没有观点。那就是你的观点，对不对？他就藏在比较后面。他有观点。我觉得你有一个观点，金老，你说为什么要回望？为什么要收集不厌其烦地收集一个地上的小纸片？所有琐碎的、无关轻重的记忆的碎片。为什么？有什么用？作为一个个人来说，实际上很弱小的人的能力，在一个个人身上，他的行为，他像押宝一样，他押的宝，实际你说白了，就是把你这一块东西保存下来。如果真的能保存下来，已经是非常好的事情。唯一的目的，写作的目的就是把你知道的故事，把你知道的历史，把你知道的人，因为你不会和别人重复，这是你的一个标本。你说《金瓶梅》，没有《金瓶梅》的保存，我们怎么知道那个时代的人际关系，那个时代的这种毛茸茸的那种生命力的东西？我们就看一个历史书，看一个什么其他的。真正的生活的东西是文学来表现的，文学来细微的这些看起来是无用的东西，它像一个小花园一样，但是范围都是小的。你不可能说我做一个，你比如说他们说城市，说金老师你老上海了，你什么都知道，我说上海我一点都不知道，因为上海太大了。我说我只是一个大森林里面，我只知道我眼前这一小块植被。我知道这里面种着什么植物，然后我远处看去，有一个黑影子从左边到右边走过，就像在森林里，我不知道它是大象呢，还是狮子呢，还是老虎，我看不到的。我个人的能力只能看到我这一小块地方。那如果说每一个人都是这么在做，你比如说《金瓶梅》，我如果历史上有100本《金瓶梅》。那和一本的概念完全不同，
明代的生活史就建立起来了。对，你不要说明代，你比如那个日本的那个叫什么？这本叫什么？很有名的叫什么？源氏指示部的《源氏物语》。对，《源氏物语》它比这个书早啊，比《金瓶梅》早啊。对，这本书我们中国还没有这么大的一个小说，宫廷里边男女各种生活方法。所以说文学它可以讲的很多高大上什么什么，但作为我写作者，我就觉得就是一个保存的过程。这个保存到底有没有价值，要让读者来检验。如果你一旦有价值，那就是挺好的事情。但问题是，现在遇到我们现在这个网络时代，或者我们有很多记录方法，现在又是录像，又是各种视频，又是什么，在这个情况下面，你文学到底怎么样？这要请我们徐老师来说了。就是说，如果它是一个保存的功能啊，像《金瓶梅》那个时代是这样的话，那么到现在，它应该起一个什么样子的作用？你比如说啊，我刚才说，我说为什么上海像个大森林啊？因为有时候有的事情我都根本看不懂。我《繁花》出来之后，有一天有人说，哎，金老师，他说有一个人特喜欢你的书。他说他想请你吃饭，我这一天正好有空，我说好吧，吃个午饭，作家协会边上嘛。结果快要到吃饭的时候，又跑过来跟我讲了，说人家说要请你到他家里去吃饭，中午有一个车会过来接你的。然后就过来一看，是一个奔驰的一个特装车，就里面2个大沙发的这种，开到上海法租界最核心部位的具体地方我不说了，一个院墙外面那个安静小马路，然后走进去一看，这个房子就像我们小型的作家协会，前面还有水池，还有雕像，还有大树花园。上海作协是一个非常出名的别墅，叫爱神花园嘛，它等于是一个私人宅地啊。外面是围墙，还有篱笆，上面你根本看不到里面。你开了门一看，里面是一个3层楼小洋房，前面有花园。问题是那天是上海最冷的时候，上海人不是北京的，上海人穿衣服都穿的比较多一点。这个人站在他们的洋房门口，就穿是一个30岁左右的一个小青年，短裤短袖子啊。为什么我们跑进去特别尴尬？跑到里面一看，里面全部是地暖还是暖气，这个温度开的我们穿那个厚衣服的人都很尴尬，知道吧？然后脱了衣服什么，他就带我们参观楼上楼下，前面后面都有好多个佣人啊，7、8个可能是，菜都准备好，然后前面后面他说，金老师，我这个房子实际是外面造了很大的挡板，这个楼被我全部拆掉，就盖了这么一个楼。他说我在上海，在成都，在什么地方有6个地方都有这样的房子。啊，我就在想这个人到底是干什么的，不知道。然后吃好饭，他说：“哎，最近那个静安寺那边有个大百货公司，楼上有一个画廊，哎，我们一起去看看。我一个朋友，我也介绍给你，是个艺术家，啊，那我也没办法，我还有另外2个朋友，3个人一起到了那边。我也是第一次看见那种人啊，跑来一看，跑到画廊里面一看，这个画，说这个画多少钱？”啊，说这个画大概60万吧，这个是啊，这个我要了啊，这个我要这个，我们都在边上看着，觉得这个是大概14年的事情，哎，有一个时期，那个谁来问我嘛，说你觉得上海和香港有多大的区别？我说上海和香港的区别就在于说，上海在某一个历史时刻。它像一个上海的旅行袋，过去有一种上海的旅行包，上面写上海，有个拉锁的，是吧？我说某一年上海曾经把这个拉锁全部拉开，把底都翻过来给你看，啊，我说香港没有这样的历史，但问题是什么呢？他把拉锁拉开给你看的同时，你以为没有秘密了。它实际拉锁还没关，它里面已经产生新的秘密了，知道吧？啊，它已经产生，等到最后会天衣无缝，就看起来表面说它已经和没有暴露一模一样，甚至于更秘密，你更看不清说这个城市里面究竟包含了多少内容。
只有等某一年或者这里出了一个大事情，然后说哎呦里边还有这个还有那个。我们的城市现在就是这个样子，你怎么可能说我是老上海，他老北京，啊，他是老成都？城市里面发生什么你根本不知道。还有一句话说是上海是一个什么母亲，那是怎么说的？是那个费里尼说的话，电影导演嘛，费里尼形容罗马。说罗马是一个有很多小孩的母亲，然后这个母亲呢，因为小孩多，所以母亲是根本不关心这些小孩哪天来哪天走啊。我说这个上海也是这样的，这么多年来也是这样的，因为人多嘛，啊，你什么时候来什么时候走。北京也是啊，大城市，香港也是啊，对吧？大城市的特点，这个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因为孩子多，这孩子做了什么事情。母亲不知道，你如果是一个孩子，母亲天天骂你，你像在农村就是你不能做坏事啊，你做了坏事一辈子记着你，你跑到城里来是一个很安全，我可以我可以疗伤，张爱玲说我在门口换衣服，窗前换衣服也没人看我，啊，他在公寓窗前换衣服，他们农村里面你做一块肉，邻居就知道了。它是城市的一种，城市的生态好了以后，任何动物都可以，就像森林，你可以生活在森林里面。有一些人说香港是城市沙漠啊，什么死森林啊，什么啊，包括上海什么是一个无情无义啊，或者是什么钢筋水泥什么。我说我看出去的上海就是像农村一样，就是有很多很生动的各种丰富的植被啊。上海因为我生在上海的嘛，我没觉得上海有那么冷酷无情嘛。它某一个街区它会有一股熟悉的味道啊，你就是在这个地方生活的。它生态太丰富了。他小说里有些地方非常写实，就是想曾经一段时间，香港在上海作为一个符号的出现。对不对啊？寄来一封信啊，寄来一点东西啊，这个在《繁花》里，这个很精彩的。因为什么呢？所以说我们是50后人，然后80后人呢，或者90后的00后人，好像我看有一些反应，就是说50后这帮人呢，就在卖惨。卖惨，我说这个不是我们50后人卖惨，是我们50后的人真惨，真惨。你要写你就写这个，你说你怎么办？苦难出诗人嘛，你不得不写这个。而且不管哪个年代啊，我感觉看谁来写这个故事。像我刚听金老师说你父亲的朋友这个故事，对不对？什么医生，淑女跟小鲜肉啊。这个故事就可以至少写5个版本啊。对，比方说，我很好奇那个你父亲的朋友的母亲，假如他讲这个故事会怎么讲？哎，我理所当然跟小鲜肉啊，你把我娶回来，把我丢在家里，生了个小孩，你跑掉。对。然后后来，哎，我也不服气，你也条件没谈好，你就想离婚。啊，结果可能吵架2遍，你又受不了脆弱，跑去自杀。可能他的角度是这样啊。哎，马老师这个说得好。没有，他真的每个人。为什么？我立马想到那个福楼拜的那个包法利夫人，就是你说的这个，就是那种各种原因啊，男人有男人的理由，女人有女人的理由，等于一下子打开，等于说我刚才说的这个故事，实际就是个通俗故事。对啊，通俗故事就是茶馆故事，茶馆故事就是说这个好人，这个坏人。不仅是金老师，不仅是男女的性别问题啊，不同的身份、年龄、关系啊，中国人最讲关系啊。像那个你说小鲜肉医生，好像渣男嘛，你住人家家里，跟人家老婆不伦啊，不晓得有没有违规犯法。可是从他的角度，你老婆你也不管你老婆啊，我们一起相处能够沟通，甚至他那个女的可能很能干，一起来发展事业也很正常啊。他假如由那个医生来写这个故事，也可能完全不一样。至于说你父亲的朋友，他可能很倒霉的故事哈，到最后他如何来
说明解释自己的堕落呢？他好像吸大烟，对啊，哎，多少人家里也有悲剧，没有选择这条路啊。你可以离开啊，可以上进啊，可以争气啊。你不能把你的堕落归咎于你父母亲的灾难纠纷啊。好，所以我觉得这种故事才有趣啊。就像刚说那个上海，谁的上海？不管你是老上海还是小上海，什么小气脑，对吧？上海话叫小气脑啊，小气脑，他整天学了很多大陆的词儿，什么老登是吧？精神小伙，精神小伙哈。每个人有自己的上海故事，有自己的香港故事，是啊，这个才是文学精彩的地方。我为什么你看，我为什么会对这个《繁花》里面第一段会说？同样这个故事啊，你不要看这个热闹，你看人家法国人家里如果出了事，啊，人家老公把门轻轻关上啊，说，哎，他说这个嘛就是法国人天下最好情人最坏的丈夫啊，什么这种乱七八糟话。法国很有名的一个电影，在我们大陆就80年代90年代有个叫《老枪》这个电影。老枪这个电影里面。对，就一个男人最后拿着一个猎枪一样的，对，砰砰砰，老枪，弗朗索啊什么的。对，法国电影里面有一个我特别难忘的是什么，知道吧？就是她这个丈夫呢是永远就是戴个眼镜，很沉默，笑眯眯，是个医生还是什么？他老婆是一个很有名的法国女演员，演的特别活泼，特别爱笑。然后呢，家里办舞会，他爸爸和一个女儿就在旁边看，然后女儿就说：“你看妈妈，他老婆就在下面很放松的和在一个法国男人的怀里，两个人在跳舞。他爸爸戴个黑边的眼镜，永远就抽个烟斗，还不是笑眯眯。然后他爸爸立刻说：你快回去睡觉。”我特别好奇的就是说，我刚才讲的这个反映在小说里面这种男女关系的这种变化，分寸上面啊，这种分寸上面，这个电影这个片子里面，虽然这是一个小插曲，对，他们是回忆最温馨的，对，他最温馨居然就是这些，就是实际是模糊不清的男女关系，在我们中国人看起来，对。就是可以允许太太跟别的男人呢，哎，也比较亲热，是吧？他有这个风度，有这个容纳，所以这种就是文化的差异，或者环境的差异，或者说是议论的这种尺度啊，实在是太不一样了。当年不是有那个就老段子嘛，讲这个法国就是海员的嘛，海员的老段子，就是说那个海员出海半年回到家呢，发现这个床上老婆旁边睡着另一个人，结果呢他就轻轻蹑手蹑脚，没有惊动他们，拿了一条毯子掩上门，自己在外面客厅的沙发上盖着毯子睡着了。然后第二天呢，那奸夫是吧，起了床，穿衣服一出门一看，老公吓得赶快溜走，临走前还跟他老婆说：“好人呐，好人呐。”这法国海员，你说这风度对不对？你看，我觉得真是文学提供理解，对啊，让我们能够开阔一些，对啊，能够接受很多复杂性。真是文学啊，可以让我们怎么说呢？更细腻，就文学性。你不刚才引用了那个谁的一句话吗？说反而犹豫不决嘛，也会很难处理事情。反过来人比较简单一点的人，他立马就可以判断、下决定或者发火或者干什么。但是不是本来我们就应该对很多事情犹豫不决呢？我们是不是有些时候确实是太急于的把谁打倒在地？踏上1万只脚，让他永世不得翻身了。我们在现实当中还是犹豫不决的，我们在短视频里比较坚决，3秒钟、7秒钟，很爽。就是其实现实当中大家是犹豫不决的。对呀，你看繁花，我现在明白了，这生活其实就像这么多的繁花一样啊。这个名字改得好，原来叫上海阿宝。是啊，是啊。我说这个王家卫的印象派，但是这个印象就像你刚才讲的，每个人的上海也是不一样的，每个人的记忆都是不一样的，对同一件事儿，而那个本身每个人的记忆呢，
都是在叙述当中不断的在修改，添油加醋或者添油减醋，就到最后你就不知道真的那个。所以你看他这个回望，他采取的办法是罗生门一样的，就是我把几个人的几种记忆的材料并置，这就是真相。繁花之前最受注目的是个漫长的季节，就电视剧《漫长的季节》非常成功。对，结果呢，人家惊讶地发现，这2部电视剧写的都是90年代，然后是非常不同的90年代。《繁花》里的90年代是充满了美好的记忆，整个电视剧里反复出现那个镜头，就是正在建造的东方明珠塔，是非常有象征意义的。就是说，今天你们讲3件套啊，上海怎么发达，全世界一拍就是拍那个陆家嘴那一段嘛。可是当初就是他在那里起步的那个阶段。可是漫长的季节里边呢，就范伟开一个火车，对吧？对，这一批人火，所以他们的子女呢，走极端的反抗。里边的这个被他们碎尸的，就是一个香港的商人。香港帮待会儿说说啊，就是那非常脸谱化、概念化的。他们的父辈是工人阶级的这一辈，这个是2个不同的90年代。包括他这个雪芝跟宝总集体一起吃火锅，这是真的记忆哎，真有这样的。我们那个时候吃饭，面条1张8仙桌一下来，旁边坐的人就是不认识的，对吧？然后过来一个盒子，你什么面，你什么面，就这么拼桌的。每一个人你坐边上根本跟你不认识的，说不定有的人就把筷子伸到你这边，那肉拿过来自己吃了，你都不知道露出来。而且一对恋人以几斤这样来吃，感到一个幸福。哎，好温馨，我觉得，还温馨，可以凑得近。所以这个片子，那个《繁花》电视剧，很多人看这个戏，至少相信民营经济的合理性。和这个王家卫的这个精明性。还有一个就是香港帮要谈谈，我们都讲到这个香港符号，在这个不光在上海了，我觉得在内地，所以我要跟你这个香港人表忠情。我觉得香港曾经在我们的这几十年代、80年代、90年代，它扮演一个符号，现代化。你比如说从我的角度上讲，对吧？我的那个高中有一个女同桌。说实在的，那也有点朦朦胧胧的那么个小恋情似的哈。就是这个女同桌呢，她用的本子都是她有一个舅舅什么的，这个香港给她的书包。哎呀，我就觉得我这个女同桌我为什么要跟她模模糊糊的暧昧呢？我就觉得她穿的衣服跟我们总是不一样的，就是她舅舅什么的带给她的，用的铅笔盒，所以香港从小给我们那样的一个印象。当然有个电影叫《巴士奇遇接良缘》，喇叭裤、T 恤衫，哎呦，香港代表着就是这种时髦的一切。最后有一天，我这个女同桌说我要走了。我舅舅说干脆让我去香港读书了，我就告别了我的中学懵懵懂懂的初恋，